欢迎收看云端最前线，选举投票倒数只剩下12天，今天我们在节目中就来为云友们公布 ET Today 新闻云所做的最新的六都首长选举的最新民调。马上为各位介绍今天语坛的六位来宾，第一位是立法委员钟嘉宾，大家好；第二位是台大政治系教授张晓忠张老师，大家好；政治评论员郑思成同学。玩家，各位云友，晚安。政治评论员黄伟汉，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王时琪，大家好。讨论继续，我们进一段最新的相关新闻画面。不管是打器官捐赠啊，打叶克膜，你们站的战略错误是在哪里的？你到底是要打柯文哲还是打台大医院？台湾已经经历三次的政党轮替，但是人民却越来越讨厌蓝绿政治。其实民众都知道，你知道吗？蓝绿两党一直以来都是在制造问题，而不是解决问题。请问在场的候选人，我们要如何相信制造问题的人有办法解决问题？我这边也准备好了我们的竞选经费收支的这个结算表。房贷，我也去贷款啊，虽然我没有办法贷到2000万。你对外说停止捐款，但是私下继续募款，就像你对外骂两党，骂民进党。但是私下迂回两党之间。一号，韩国瑜，共愤；韩国瑜，共愤；韩国瑜，共愤。再加一，二号，丁守中，共愤；丁守中，共愤；丁守中，共愤；丁守中，共愤。再加一，三号，卢秀燕，共愤；卢秀燕，共愤；卢秀燕，共愤。回到现场，我马上用手板为各位云友分享有关首都市长最新的选情的民调，台北市长选举的支持度的趋势了哈。那最新的是，最新趋势是这样，民党提名的这个姚文智姚委员支持度是7.6%，国民党提名的丁守中丁老师从上一次的29.9%一路挺升到36.8%，拉近跟首都现任市长柯文哲的38.4%，跟首都市长柯文哲从上一次的41.7%大概微幅的下调到38.4%，两个人差距已经缩小到误差范围之内了哈。那这份民调里面的相关的一些细节的 breakdown， 如果以年龄层来看的话，现任首都市长这个柯文哲还是在20到39岁，30到39岁维持大幅度的超前跟领先。但是在40到49岁所谓的了世代，以及50到59岁的扛世代，丁守中丁老师守住了国民党的两个年龄区隔层的招牌菜，把他们通通相当程度的召唤回来，都有领先了哈。那么在这个部分，这个现任的市长柯文哲从如果以40到49岁，从上次的45%的支持度掉到32.8%，那50到59岁从上次的27%的支持度掉到这次调查的22.9%。那几个行政区里面来看的话，柯文哲还是维持比较多选举区的领先。那么丁守中丁老师啊，只在包括中山区、包括中正区啊、包括这个内湖区、包括士林区有斩获了哈。那今天同样早报的头条，《中国时报》也公布了最新的民调，它的标题说，柯文哲、丁守中打成平手了哈，丁守中的制度32.8%，柯文哲制度33.6%的更近了哈，大概相差0.8%而已了哈。那姚文智委员是14.8%，我想这个趋势跟ET新闻云所做的鸡尾酒式民调是相当的趋近了哈。它这里面有两个小标题说中立选民好往丁守中方向流动，的确，我们刚才看 breakdown 里面也有这样的趋势。那青壮的柯粉大概30到59岁，青壮的柯粉大幅度的减少。那另外一个角度来看，丁守中在的部分是有明显的成长。委员怎么看这份民调？明天就要最后一天，最后一天对公布民调是是。所以呢，通常啊，大概自从有选罢有规定哦，民调的公布，避免它试图影响选举结果，有个10天的冷却期之后呢，其实呢，封关前的民调，其实我们从事后来看。误差很大，是，就是因为大家都知道过了今天明天就不能再公布了，所以呢，任何的民调都觉得这个时候发布的
大概都是来支持特定论述，是不管是他是哪个阵营哪个立场，他都对他的，其实我们反而从这些民调的发布机构可以看得出他们的重点在哪里啊，比如说他们可能是觉得台南没有机会了，那就做一个持平的啊。那如果说我说蓝绿两党都一样，如果说觉得新北有拼，就会做出差的零点几的啊。那我们从民调数字的发布，因为我已经做的这样的结论了嘛，说这时候发布的民调有很大的成分是来为了支持封关前的最后论述，所以你不能是民调是民调，要调一下。其实如果严格来讲，这些民调都要回归到选后啊，我们怎么样去整理？任何主持民调的机关，他都要对他的民调趋势，譬如说，你不能在选前某几天就冒出一个团体的，我做了什么民调？民调是看长期的趋势，所以从这些各家的媒体或者是民调机关，他历次发布的民调的数值，如果我们可以做一些比较学术客观性的统计去判断，他的问卷、他的题目、他的取样、抽样，他这次里面产生的政党的占比，我请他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其实我们通常接到民调会看什么？他的表态支持蓝的或表态支持绿的支持度的变化是，那通常支持的变化呢不会太大，好，除非发生特定的事件，突然声望下挫或者是突然声势上涨，那不然的话呢，通常政党的支持度是一个比较稳定可以检查的。那如果你的政党支持度在你的民调当中出现很大的变化，是，那当然你对于候选人的支持或看好就会产生变化。所以呢，我们觉得说去看民调，它的历次民调当中这些比较稳定的数值是否仍然稳定。那再来看他最后发布的这些看好度或支持度的变化是否合理，我觉得这个才有办法看出来。那现在我们来谈单次的，不管是我不讲哪个媒体了，每个媒体都在做，好，纸媒的也好，电媒的也好，但是我反而是从他发布的这些在六都，他对六都各有偏好的发布的民调结果，看得出他比较在立场上，他希望去promote谁，那去忽略谁，那这倒反而是我们可以从这里来检证各个媒体他的言论主张。那嘉宾，我挑战一下，刚才你看 ET 的新闻云哈，这个首都市长柯文哲往下降，对，那丁老师往上升，是，那姚委员持平，是，你认为我们 ET 的新闻云可能在 promote 谁呢？你有没有这种感觉？因为通常我坦白说，今天被老师说嘛，在六都，我会在某些都我就保持持平了，是，在我认为重要的地方我做调整。OK， 民调哈，民调啊，不是每份都调啦。重点要调的调一调，好 ，OK， 是好。这个张老师，这个因为最近我们看到这个柯市长哦，他的民调是有一些下修的趋势，他自己也说，如果国民两党各拉我5%，我就倒了哈。在选前的造势活动，我们看到柯爸爸、柯妈妈也都上台，某种程度在告急啊哈。这个同样你认识的媒体人黄创夏写了一个短文，他说泪水的力量一出手就很可怕，古有孟姜女泪水奔流，长城就崩溃；今有小野惊天一哭，号令蓝军全部归队，泪水真的太可怕了，请国请城。哎，您认为这个小野兄，这个李远李老师，这个流泪哦，因为他说他请齐迈兄 ，OK， 这个我们尊重。可是这个政治效，你认为这么大吗？可我觉得还是要有其他原因。你的观察，我觉得在这个选举非常紧绷的时候，其实任何一个动作做错了，都会影响非常大的。是。那我认为，当然，柯文哲现在的民调稍微往下滑，几个重要的原因是：第一个，大家都知道，毫无疑问是所谓韩粉的现象，整个所造成的这个气氛，其实已经从南部一直往北部来了。那网络的世界是无所不见的，所以我觉得第一个和韩粉是一个最重要的因素。可是我觉得第二个，柯文哲，我认为他犯了一个战略是错误，就他找小野当他的总干事。因为这东西，他在某种战略上，外面会认定说，其实你找小野来，其实就想准备要搞弃保，就基本上要把蓝的要把绿的要归队。可是对很多中间偏蓝的来讲的话，他可能原来还会对柯文哲有点期待。是，当他在操作这个小野这个事情的时候，当他要把它打成一个所谓让绿的给他归队的时候，这时候蓝的中间的偏蓝的就开始跑掉了。是，那在这种情况下呢，再加上您刚刚讲的小野这么一哭，哇，一哭就完了，一哭就代表说，在某种概念上，第一个你成为媒体的一个焦点。整个新闻会就报你好几天。第二个，你所抗拒的所谓说你没有当过门神这些东西的话，可是大家把资料一检验起来，其实你在绿军的时候，你荣华富贵啊，你做了多大的好事，学者太多了，文化哪一个那么好命呢、啊？都你所有东西都你都是你们可以包到，这对社会的影响力是非常大的，这对整个中间浅蓝的或者甚而是中间权力都会产生影响。所以我认为柯文哲在最后关头的时候，
我来看，他犯了一个战略错误。是，其实他就不需要什么总干事，也不需要小野，自己就带头干就好了嘛。因为他本身就是一个这么素人出来的东西。可是当他掉进了又要一个兵团来作战的时候，又要依靠别人来帮他打的时候，那我觉得任何他找任何人，除非他真的能够找到一个中性的、很强的人，要不然他找任何人对他都是不利的。是，可是我认为他犯了这个错误，再加上最近这个气势，让他这个民调现在绝对是岌岌可危。是，而且他最近有一个说法哈，他说一个没有组织的柯文哲哈，搭起选战在最后显得特别辛苦。他一直的国民党跟民进党还是有毕竟一个两大政党的传统的所谓组织动员票，他犯了错误了嘛？他犯了错误了，真的组织动员把柯市长给逼急了。我觉得他就是犯了错误。今天你认为国民党还有组织动员的能力吗？今天民进党在这么烂的情况下，特别在姚文智在选新北市，请问一下，民进党在台北市还有什么组织动员的能力吗？就那种动员的能力，今天姚文智会只有10%以下吗？所以整个东西他应该了解说，这个其实已经他的单兵作战远远超过人家组织人员动员，他本身就是最大的组织了。可是他竟然这个时候他也迷信于组织，想跟别的组织对抗。我觉得当你犯了这个战略错误以后，你看那个民调就犯了一个东西下去。所以关键的是小野的事情，如果继续发展下去的话，对他没有任何好处。是，我们再看这个首都市长的选情哈，当初讲说大概民进党有将近一半左右的人哈是还是在支持柯文哲，那的确这个还是显示大概50.9%的传统民党支持者是在支持柯文哲哈，那姚委员只有得到35.4%传统民党支持者的选票，不过国民党的部分倒是有一些很明显的改变。我记得上一次调查的时候，国民党大概有30%左右支持者是支持柯文哲，这次下降到只有12.4%，也就是将近有18%左右回归到国民党提名的丁守中丁老师的身上哈。